来彰化最南乡镇溪州玩，就来全台最大的平地森林公园，秘境彩色花海超梦幻，还能欣赏呼啸而过的高铁。溪州隐藏版花园，青农种植几百种的玫瑰一起绽放，真的是超级缤纷。假日限定铜板价烧饼，手工制作有够酥脆，超澎湃特色肠子面，在地人必吃鲜量米肠。还有100年历史热麻吉冰，这个分量真的是便宜又大碗。当地人的下午茶出炉绝对秒杀，你没有听错，一颗才卖4块钱。全台最强羊肉炉就在溪州，现宰土羊肉超 Q 嫩，特色居然是加入这些一起煮。还有煎面线绝对是必吃，特产紫米千万别错过，过年当成伴手礼绝对超有面子。大家好，我是 JC， 喜欢跟着 JC 啪啪走的朋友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说到溪州，你有想到什么特色或美食呢？今天 JC 啪啪走到彰化最南端的乡镇溪州乡，绝对要挖掘出最行阿来的玩法，一起出发咯！许多人一早就会来这里报到。第这间小吃一定要较早来诶，传承3代的百年老店，充满特色的古早味小吃，连在地人也魅力无法挡。米等是这家最热门的美味，根据在地人可靠情报，可以跟老板娘说你要自己挑，基本上老饕都是选越小条越好吃。校园小吃经营至第3代，已经接近100年历史。隐身在巷弄内不好停车，建议停在农会或邮局那一带再走过来。必点的当天限量米肠，店家都会在卤菜上浇上甜咸滋味的特调酱油膏，干面淋上满满的肉燥，搅拌过程就能闻到扑鼻香气。偏粗的白面条也很细致 Q 弹哦。卤大肠的脂肪处理得很干净，软嫩好咬，给一个赞。米肠外皮是猪大肠下去灌的真材实料。老饕说米肠会建议挑小的，是因为更容易入味。油葱风味的米肠，满满的古早味，超推荐哦。等阿米一上桌就让我惊为天人，满满的小肠也很入味，用料毫不手软。选用跟干面相同的 Q 弹白面条，虽然说是小肠，但肥美程度媲美大肠头，处理的也很干净，汤头不油腻，有一种特殊的风味哦，等你来尝鲜。馄饨汤也有许多人喜欢，肉馅饱满，很鲜甜，整体还不错。特殊的猪脑汤推荐一定要体验看看，清甜的姜丝汤头带有麻油风味，猪脑吃起来跟豆腐一样鲜嫩。热闹古朴的乡间小店，价位真的很平价，100年底蕴美食等你来享受。转个弯来去一家饮料店，它可是已经营业了30几年，不止价格超便宜，甚至还看得到失传已久的大蜜汁梅子可乐。老板跟老板娘都是热情的在地人，大方的分享他们的饮料秘诀。奶茶是用知名的雀巢奶精制作，买了冬季限定的烧仙草奶茶，还有珍珠奶茶，喝起来果然复刻了小时候喝饮料的朴实感受哦。吃饱来去散步吧。我现在在彰化的溪州公园，这里可是全台湾最大的平地公园哦。溪州公园的后门这边有一个停车区，那森林区的部分就在它的正后方，有分成苗木区、森林区跟公园区。那公园区的话呢，从114年的1月1号到1月28号是暂停开放。那在它里面整备完成之后，通常就会在过年期间开放。那很多人会到里面来走村。今天要来森林区拍照，这里的芬多精步道听说非常的漂亮哦，我们来走走吧。来回的话走大概20分钟就可以完成。没错，这条超好走的步道全长仅仅不到400公尺，不止清幽静谧，还很有神秘感，就好像走进龙猫森林里面。身为彰化人，我还是第一次走到后面的森林区步道来。通常都是过年的时候去前面的溪州公园走村。那今天难得的机会，
就来这里吸收一下芬多精吧。这里有2条路线，一个是之字形的，那另外一个最好拍的就是长形的。芬多精森林步道周围种满了高耸的无患子树，面积达100多公顷，非常的壮观哦。难怪这里被称为彰化之肺，不止空气清新，也能聆听满满的鸟叫声。过年来溪州公园走春，别忘了来芬多精步道散步哦。最近如果来溪州，一定会被它的美丽所震撼。路边往往就是一大片的油菜花田，或是色彩缤纷的波斯菊花海。这一区刚好一起种植，是不是特别的迷人？我现在是在溪州的中央路3段的这一带，然后你看，哇，很美的波斯菊花海，一大片。最厉害的是高铁就在正前方，那我们前面有一大片的油菜花田，超美的。农民在休耕期间撒下了成长期短的花种子，也能作为天然的有机肥，又兼具美丽的景观功能。最特别的是，这一区的波斯菊花海不止面积超大，也开得特别的茂盛外，前方更有一大片的油菜花海，拍起来的渐层感真的是超梦幻。刚好就在高铁旁边，是不是特别有气氛？花海成为了近期溪州的新亮点，等你来挖掘每一个美丽的角落哦。JC 在溪州闲晃的时候，以为自己误闯了军事区，但最特别的是，不止没有阿兵哥，而是看到农民在那边乘凉休息。这是一个军事设施管制区，这里写着9号浊水溪火炮射击场。原来这里是军方的炮击训练场地，这些迷彩涂装的建筑其实都是演习用的哨站。至于走上去风景如何呢？这一期就被抓走了。好啦，开玩笑的，其实是可以看到远方的浊水溪哦。全中部品种最丰富的玫瑰园就在超偏僻的田中央，连地址都没有。今天骑车探路的 JC 也有怀疑人生的感觉。进来记得先跟园主打招呼，询问过主人家，说可以随便我逛逛哦。老板说一盆大概落在300至350之间，那有各种品种的玫瑰，一大片的玫瑰园。这个玫瑰园真的是超级大，园主一家真的是很亲切，对于我这个不速之客仍然亲切接待。园主说目前对外贩售的是8寸盆。JC 其实对玫瑰品种没有什么特别研究，就看看哪个顺眼就带回家吧。这种好特别哦，外面会形成一圈跟手掌块一样大的玫瑰花。这里还有双色的玫瑰花，粉红色加黄色。这一盆开得好漂亮，把它买起来吧。后来才知道，居然挑了个稀有品种。这里一共有200到300种玫瑰，一定会有你喜欢的哦。黄色的玫瑰，来这里赏玫瑰真的很惬意。这个玫瑰园已经经营30多年。目前传承到第3代，是年约30岁的青农。大概30至45天，因为今嘛天气冷，所以会比较久一点。除了现场购买时的指导，年轻园主说也能在脸书社团上询问哦，是不是超贴心？中午过后的溪州市区就会出现很多铜板价格小吃。邮局前这间烧饼可是我的最爱。来自重庆的老板娘说，这个酥饼点心是来自大陆江南一带传统小吃，纯手工制作，非常费工。再由老板亲自比照当地炭烤方式，打造了这个烧烤炉。铁桶内底一个红光，啊你是用木材去烧吗？没有木炭啊。哦，有木炭就去烧。
烤一批烧饼大约要20分钟，出炉后饕客就会立刻来秒杀。尤其是咸香口味的葱烧饼，在网络评价受到不少推荐。你个听看买嘞，外壳真的是超酥脆，里面也充满了层次感，搭配鲜香的葱花，口感一点也不会过干，让人不禁一口接一口。西周老街里面有这么一间开业将近100年的冰店，冷热交融的麻糬冰一定要来体验看看。第一代阿公从日据时代就开始卖冰，目前已经传承到第3代。从店里的桌子就能感受到满满古早味。虽然冬季也有卖热汤圆，但想感受到冰火5重天，就一定要来一份热腾腾的麻糬冰。从热糖水将麻糬捞起来后，分别沾上黑芝麻及花生粉，再趁热吃一口软绵的麻糬冰。下面的剉冰是炼乳风味，不只有冷热交错的口感，更是简单朴实的美味哦。西周农会前，每到下午时段就会守候许多等福州包出炉的民众。大颗水煎包、小颗福州包都是老板娘现包现煎。大小煎包都有自己的忠实拥护者，再来个超有个性的戳戳乐加辣法，在地人往往一买就是几十颗。别看福州包小小一颗，底部煎的焦脆，高丽菜内馅鲜香脆甜，吃不够就多买几颗吧。有别于一般水煎包，除了皮薄馅多的特点，它的口味是重口味的韭菜冬粉，也推荐给喜欢韭菜的朋友哦。卖了30几年，便宜又铜板价，难怪超多人排队。想买农特产，一定要来当地的农会看看。近年来，西周生产的紫黑米可以说是名声响亮，这可是浊水溪孕育出来的优良米种。进来农会停车场，就会看到农民购物中心。摆设虽然简单，但这里买得到农会挂保证的紫黑米，还有各种相关产品。这期特别推荐这个黑米香，因为它更结合了西周在地产的青葱，成分也非常的简单。漂亮的黑米香不只有颜值，大小适中，方便入口，重点是一点也不粘牙，吃起来无负担哦。路过别忘了进来捧场。曾经网络调查，全台湾最厉害的羊肉炉西周羊肉炉可是拔得头筹，使用的现宰土羊肉更是受到饕客推崇。在彰化县内更是有北西湖、南西周各称霸一方。到底西周羊肉炉有什么特色？第一站先来带大家是在地人的隐藏版名单，而且务必一定要先提前预约才有位置哦。这家的环境特色就是绝对隐秘，店面就在一片田野中间，产业道路还会越走越小条，甚至让你怀疑是否导航有问题的那种。这一间呢，羊肉炉呢是在地人他们推荐的口袋名单，它在田的中央。才刚开始营业时间，外面就已经停满了车。想要吃到最完美的羊肉口感，来电预约可以先注文你要的羊肉炉种类。这些正在煮羊肉的卡式炉可都是被预定的座位哦。店内也非常有乡土餐厅的豪迈风格，甚至在泡茶机上用餐一点也不违和哦。老饕们点汤底一定会选隐藏版的菜刀啊口味。西周派别的羊肉炉特色就是加入苦瓜或芦笋一起煮，除了增加蔬菜的甘甜味，还能避免上火。这家的招牌菜刀啊是选用晒干的菜豆荚，放入大量的土豆一起炖煮，主角是综合的现宰温体土羊肉，有别于一般的羊肉炉，汤头特别清爽。提前预约用餐的好处，抵达时坐下来就能直接开动，肉质非常的软 Q， 一点骚味都没有哦。菜刀啊丰富的口感，苦瓜的苦味也被抵消了不少，豆乳酱也是吃羊肉的必沾。这里的特色煎面线几乎是每桌必点，面线沾满蛋液，用麻油煎到恰恰，里面还保有面线的 Q 弹嚼劲。推荐来这里一定要点来吃。喜欢创新又同时带有古早味风格羊肉炉的朋友，这家可以尝试看看。有网友说，这家羊肉炉值得让他放弃全台湾的名店，因为不可思议的好吃。
最巧的是，这家也是 JC 的最爱，每年冬天一定会来这里报到好几次，当然也是在地人的口袋名单哦。你想象得到的羊部位都有，甚至还有饕客会指定羊眼睛，最受欢迎的当然还是带皮羊肉。现在才早上10点40，还没到表定的营业时间，外面已经有一堆人在排队等买羊肉炉了。因为提早来吃 ，JC 没有先预约，大概等了5分钟，一上桌就已经煮得很软嫩了。不过阿美很容易爆满，建议用餐时间还是要先预约位置哦。爆香锅的麻油姜片香气十足，土羊肉新鲜，肉质极佳。这里的中药汤头药膳味点到为止，刚刚好。不止没有腥膻味，还吃得到肉的鲜嫩与 Q 弹。今天的青菜想来点当阿，这里的拌面线我真的超爱，建议一定要趁热吃。羊油与油葱拌着面线，真的是超级香。比起西湖的药膳或红烧，西湖这里的口味比较清淡些，着重在羊肉原始的风味，而且大多切法以肉块呈现，更能吃出羊肉的鲜甜哦。阿美的特制豆腐乳蘸酱是我吃过最好吃的，刚刚好的甘甜与咸度与 Q 弹的温体土羊肉，简直就是天作之合。你心目中最爱的羊肉炉是哪一家呢？最后带大家来抢先欣赏2025年彰化溪州公园的花海，目前正在修园布展，预计到1月28日。跟往年一样，这里也会有往来田中火车站及彰化高铁的接驳公车。不过门口已经可以看到2025年的布置与装置艺术，开放时间是在1月29日到2月12日，也就是农历正月初1到元宵节这段期间。时间是上午9点到下午6点，让我们一起期待过年来彰化溪州赏花走春哦！我是JC，我们下一趟旅程见。